这个飞机啊，还有这云彩，感觉都很好。前一段时间上海那边是火烧云，是吧？我看很多朋友都是拍的那个，用手机拍的都很不错，都很漂亮。这个就是这个飞机的角度啊，稍微有点斜，给人感觉就是略不安全，对，略不安全。当然，这飞机下落的时候都这样。但是怎么说呢？最好拍它飞起来的时候，就像这个朋友，左上角这个，他这个飞机应该是飞得比较平稳，或者是你拍的时候把你的这个相机或者手机位置调整一下，它左边这个建筑还有这个树啊，露的都很少，而且很近，就感觉跟这个飞机有点儿。不太搭，或者说这张你都可以把天空拍好一点，然后云彩落日拍进去，这个建筑物的可以不要，这个树也可以不要，这时候你完全可以要点这个远景，要点远景，远景的房子啊，远景的树，或者如果再有点城市的灯火就更好了。当然，这种机场一般都是远离这个城区，是吧？就像左上角这个朋友拍的，后边隐隐约约有点建筑，但是很远，看不太清。左上角这张虚了啊，虚了。但是这个夕阳的颜色可以看得出来是不错的，这个机会你得把握住啊，尽量的把握住，这应该是岸边、河边或者是海边停着的船啊，渔船或者是货船啊，这个题材，拍好了也还是很不错的，如果都是剪影的话，因为它团连成一片了，都剪影，这样就会感觉黏糊糊的粘在一起了，分不清楚是船，还有码头，还有后面的房子，分不清了。如果一两只船，你就可以剪影啊。今天那个等会儿会提到啊，就是在风景的时候，什么情况下，用剪影或者比较好，剪影的这个细节保留到一个什么程度？比较，合适，因为，对，黏糊糊是吧？我这个一般都用感性的那一面去分析，然后就是剪影吧，有的时候你细节保留的太多了也没意思，就是夕阳的感觉反而出不来。如果你这个一点也不保留，就太黑了，怎么是一个度呢？等会儿我找了一些比较不错的片子，跟大家分享这个问题啊。你照片你可以发到那个细草，我看见贴吧里边啊。不过今天点评不了了，今天点评的都是今天早些时候，还有昨天甚至前天的片子啊。右下角是个小朋友，这个小朋友的表情稍微略感惶恐啊，但是这个还是挺可爱的啊，挺可爱的，趴在那儿，趴在那儿，然后这个感觉也是在他郊外吧，稍微差了一点，郊外稍微差了一点，郊外再模糊点就更好了，突出这个人物啊，突出这个人物，人物或者说还可以再特写一点你把这个孩子，你可以这个逗逗他，或者是给他一种很善意的微笑，是吧？让他感觉没有一个危险，让他感觉很快乐，这时候你再拍他就会感觉更不一样，这个。应该不是草原，我猜是某公园啊，我猜是可能是某个公园，这最后一张，我感觉很有意思，它这个前面是一个，
鸭子还是鹅呀？哎，这就为这个画面增色了不少。嗯，像类似这种的片子，这个是，哦，这是婺源拍的吗？我感觉有点像那个宏村，哎，对，宏村，我感觉像就是这个桥啊，这个桥这块儿，很多人拍过这个桥，应该是宏村，应该是宏村，婺源的房子好像跟这个不太一样啊，它这个画面的色彩呢，就是后期你可以再加漂亮一点，稍微的把水。稍微加蓝一点，你这个色调有点人文色调了，我是随机抽出的一部分，就是最近发的，有一些求点评的啊，都可以，当然尽量发到那个点评栏里边，这个。因为它这个树啊，不是太重啊，叶子还好，当然再少点就更好了，但是这个后面的画面呢，还是略显得稍微杂了一点，就是后面的这个不够平，就是这桥这块很好，有点平，但是这个后面的房子啊，这种倒影嘛，有点延伸啊，它有点透视，但是呢，还透视不太明显，但是他这种构图还是可以的，说明他下了动了脑筋了啊。等会儿我会说用一些好的片子，我认为比较好的吧。他也是这种倒影啊，当然这也是一种对光的运用啊，就是这种光的这种反射啊，反射。绝对的对称呢，就会给人感觉不安。不安就像照镜子一样哈，恐怕发现什么瑕疵，来对比，有一点打破了呢，就会感觉非常的和谐啊，非常的舒服，说到这儿，这个今天点评的照片就差不多了，我呢今天想跟大家到最后的时候，就是课讲完以后啊，想跟大家交流一下，就是互动一下，就是，大家就是五个朋友吧，可以抢一下麦。就是我想听听大家的一些关于光影的一些记忆，就是你就是曾经有个印象或者有一个什么故事，对你有一种影响啊，对你这么多年你还记得啊？可能是10年以前的，或者是更早以前的啊。你都可以讲一讲，等一会儿，等到快结束的时候，可以，大家可以那个用话筒，跟大家分享一下，就是大家可以互动一下，是吧？就是我的一种光影的记忆，是吧？你可以就是一个场景啊，某一个情节都可以，就好像一个非常简单的一个电影是那种感觉，这个我先说一下我的吧，我先说一下我的，就是 我来到这个世界上的最早的一个记忆那会儿我还特别小，特别小，我还记得当时我的一个心态就是特别怕寂寞啊，尤其是那会儿啊，几乎也就家里我很小那会儿啊，就是。家里基本上也就有一个黑白电视，所以说那会儿的生活还是很乏味的，上网那是不可能的，是吧？手机、电话通通没有，所以说就很单调啊。那会儿在我奶家住着，然后我还在手推车里边，很小的那会儿，我居然记得这么一个事儿啊，他是刚开始是都在这个院子里边嘛，吃晚饭之前，就是人们都在院子里边，这个不是院子，是胡同，胡同外边聊天，我也在手推车里边，你给我推出去，我就听大人们聊天，我听不太懂，但是能够大概感觉，这氛围很好，很快乐，是吧？然后。
等到饭熟了，大家就都进去吃饭了，这就变得很无聊。然后我爷爷我记得在那儿看新闻联播，然后我也看不懂说的是什么，是吧？根本看不懂。动画片那会儿好像也没有呢，还，这个怎么办呢？很无聊，我就回忆刚才那个很多人在一起聊天的那种环境啊，很好，但是突然呢就地震了，因为我是唐山的嘛，那会儿突然间就地震了，我能够感受到，因为我很小，我躺在这个小床里边那个小摇椅里边，就是我看着这个天空，就是看着房顶啊，它在晃，晃了一下，然后那个灯管就开始晃，晃来晃去，晃来晃去，所以我对这个印象非常深刻，然后大人们也吓了一跳。就把我推出去了，推出去，大家都出来了，就是所有的那边的住户就都出来了，就在议论纷纷呐，这个怎么地震了？这外面很热闹，这我就高兴了，我就感觉这个，这个晚上过得非常的特别，所以说一直到多年以后吧，我还记着这一段啊。还记得这么一个小小经历，这就是我最初的一个光影的一个记忆，不是，这不是76年那回地震，这应该是8几年的啊，所以说这个震级顶多也就是2到3级，所以说这个还好还好啊，对这个有新朋友过来听课，我再重复一下，就是这个。咱们这个 YY 课，就是你得用这个脑，你才能看到图像啊，用手机不行。第七千我也用过，第七千用过，最早第八零。好了，休息2分钟啊。已经超了，已经8点半了哈，那就开始了，开始了。因为之前讲过2次这个，关于光的一个之前是最早的一篇是关于这个西方的多一点，后来专门又说了一下这个，大唐的啊，这次就是。现代的了啊，不是历史的了，现代的、自然的，还有人文的，也是光这一块的，最后一节。但是实际上，远远不止这些，实际上还有很多啊，我就暂时总结这么多啊，对，大家这个没吃饭的，还有没喝饱的啊，大家可以手边儿。准备一些是吧？就像看电影那样，当然我也尽量像电影一样那么精彩哈，这是我自己写的一首英文诗啊，来表达对光的一种崇敬之情。虽然这次不讲历史了啊。不讲什么这历史，但是就是这张片子我也很喜欢，它是这个雕塑，它本身颜色上面有一个变化，从受光的这个翅膀，一直到背光的这个相对背光的脸部啊，还有这个暗部阴影的颜色，它有一个渐变，从黄、金黄到绿、深绿啊、墨绿。这个我英文不太好，这还是找了一个朋友帮我稍微的个别的词句给整理了一下啊，是不是标准呢？我也不太清楚，还希望各位这个英文好的啊，包含一下，对，大概意思就是说光是美丽的啊，我感觉它是最美丽的东西，它可能是这个宗教里边来讲，光是由上帝创造的，是吧？它从太阳发出来，然后穿过天空，然后到达我们的身体啊，一直进入到我们的心里啊。大家实际上是在用心灵去感受着光的这种氛围啊，光每天的这种照射啊。
对，它这个翅膀真的很漂亮，我就不知道这个建筑是在哪儿啊，这个雕塑，是可能是在，肯定是国外了啊，不知道在哪个国家，或者说属于哪个建筑啊，就是它的这个光，而且是完全适应这个物体本身的这种颜色肌理的这种变化，天使嘛，很多时候就是翅膀是最亮的，应该是吧？很多文艺题材里边都表现过。哦，是吧？个别的词可以换一下，行。这个是什么呢？我是想表现一下，就是光子啊，在这个空气之中传播的这么一种状态啊，就是光线在空气之中传播是什么样的。但是我也不是科学家，是吧？找不到这样的图片啊，只能用这个光的这种传导管来代替了。很早之前就有这种能传导光的这种传输线啊。感觉就像光每一个颗粒照过来，然后触碰到各种物体上，然后又触碰到咱们的眼睛里边实际上是很有诗意的，是吧？实际上这个世界的微观很有诗意，然后光源呢，大概有这么两大分类，也就是我感觉，一个是自然的光源，还有一个是人造的。就是我们拍摄呢，或许利用自然的，或者是利用这个人造的光源总之就是得利用各种光源来展现咱们这个照片相机里边的世界。自然光线呢，实际上我这儿还没写全是吧？太阳、月亮、星星，极光还有火山，对，有专门拍极光的摄影师，专门拍火山的。还有彩虹，我感觉落了一点还有彩虹，彩虹很漂亮，当然彩虹不能算它是，自己发光嘛，当然咱们就是从摄影角度来说，就不从科学角度来说了，人造的光源里边呢有灯光这里我也写了月亮，留给大家一个思考题，月亮实际上真的不是像大家想的那么，简单啊。对，还有萤火虫，月亮实际上是一个很不简单的东西虽然我们每天都能看见它，大家无数次的在拍它但是月亮真的很不简单，月亮很神秘这有些朋友可能了解过这方面的一些知识咱们等会儿再说，就是阳光呢，在不同的时刻呢，它的这个冷暖变化这里边，在接近中午的时候，就是阳光呢比较强烈，咱们大家都知道这个时段呢，实际上是不太适合，通常来讲不太适合拍照，因为它这种颜色是非常亮黄甚至比我，文字边上那个框的那个亮黄还要亮，因为我再亮了，大家就看不到了。就是他这个手上你看他那个斑点就是过曝了刺眼的亮，对，特别亮，稍微有一点发黄，但是这个就是过曝了，但是呢，他还感觉很有意思，他要的就是这种过曝的感觉，就是手触碰阳光的感觉。每一个亮的小方块儿，它有一种往外发亮的那种感觉，还有一种闪光的感觉，就是少数过曝的照片能够拍好一般情况下都很难，相对而言呢，这种光线跟那个下午或者说早上那种光线比，就会感觉就是偏冷了，下午或者说是朝阳还有夕阳的光就是比较暖的，它是暖黄色，就是黄色，甚至是偏橘黄当然，如果是在那种太阳，马上就要落山的时候，那会儿的阳光应该是发那种橘红色，甚至都有可能那种光线是非常漂亮的。可能这个喜欢拍夕阳或者朝阳的朋友，看到那种光线就是欲罢不能，是吧？拿起相机疯狂往外奔跑，是吧？
哎，这个也是一张有点过曝的照片，但是它在构图上也不是特别出众，但是我就感觉，比较喜欢，比较喜欢这张，很真实，然后很生活，但是却有一种这个淡淡的雅致啊在里边。它这个墙很厚，这个窗户的形式呢也比较好，这两个小盆儿在这放着，感觉很惬意，很随意啊。哎，有些时候有些照片呢，它不是刻意的要出片儿啊，我非要拍好，我构图上注意，光圈上注意，采光上注意，补光我也注意，就是这种三大纪律八项注意。当然你这样拍出来的照片确实能够达到一个很不错的状态，但是吧，就是有的时候呢，可以再随意一点是吧？可以再感性一点。因为照片还是一种艺术，摄影还是一种艺术，它不是纯感性，它也不是纯理性，所以要相融合一下，这个就是我跟大家说的那个倒影，是吧？哎，你看这张照片，我就感觉很喜欢，这张照片它这个，对，慵懒的感觉，这张雪山也很慵懒。啊，这个雪山它不是什么名山，它不是什么这个梅里雪山，也不是雀儿山，也不是四姑娘山，更不是什么 K2、K1的都不是。但是它在这儿歪歪斜斜的，也不太高啊，山势也比较缓。然后我就感觉很好，而且它那个山顶上呢，阳光照到了一部分，下面是暗的，然后还有积雪，大家注意啊，它这个积雪。不多也不少，尤其是下边这一片，就是它这个积雪下边这一片，你把哪一片给它抹没了也不好，对，看着真的很舒服，对，这样的片子你，不好说它是什么大片儿，但是就是很舒服，越看越有味道，你看这个镜像的倒影也很舒服，然后呢，远处的这个水纹呢。它恰好的破坏了一部分绝对的对称，啊，它恰好破坏了一部分绝对的对称，就远处的这个水纹，它不是一个就像镜子一样，不是一个完全擦干净的，它是有一定的波澜，但是这种波澜呢是微风的感觉，很舒服，微风拂面那种感觉，然后呢，注意它下边有一个小石头，就有这一个小石头打破了这个。影像啊，很有意思，很有意思。所以说，这个景色可能就是，可能我们坐车在那个青藏高原上面，经常可能会看到这种，一晃就过去了，但是呢，他却抓到了，拍到了，就感觉很好。这个是我一个。分析，你看这个小尖顶啊，它在这个位置上几乎是黄金分割点，很舒服，阳光呢，你看照在山顶上就这么一点儿，不多不少，如果正好一半一半也就不好了，所以说这张照片非常值得，玩味啊，它在我的电脑里沉睡了很久了，我也不知道我是从哪儿。找到这张照片了，反正当时就是他这种小慵懒、小舒服吸引了我，然后我就把它给存下来了。这种小层次特别，确实很有玩味的这种感觉。这张就是我也很喜欢，这张应该可以算成是大片了，呵呵，就可以算成是大片儿。这个或者是夕阳，或者是朝阳吧。拍摄物体主要应该是一个城市，这个是美国的那个旧金山吧，应该是还是纽约，旧金山可能是。这个城市的这个位置把握的恰到好处，它没有在彻底的正中间，它在稍微的靠上了一点儿，然后后面还有远山啊，注意如果没有后面这些小山头，注意啊，后面如果没有这些小山头，你可以在 PS 里边尝试把它抹掉，然后你就感觉这个画面非常的就
没意思了，就好像一大片棉花包着一块金属，没有一个协调物。这边我也做了一下质感的分析啊，当然这张照片的光也是用得很漂亮。它这个拍摄这个云彩的这个快门速度非常值得我们大家去回味，就是它这个速度不快也不慢啊，太快了呢就感觉这个云彩比较硬，对吧？太慢了呢就感觉这个云彩的拍成就像咱们普通的那种拍水流的那种感觉，卖门的那种感觉，太慢了也就感觉好像是在卖弄一个技巧啊。它这种不快不慢，就像那个棉花被撕开的那种感觉，棉絮啊，也就是感觉非常舒服。然后后面的这种太阳并没有露出来，就感觉特别安静。对，这个城市在天上飘着的这种感觉，特别安静，太阳没有出来。你像它这种情况，太阳可以没有，可以没有，然后哎呦，很多地方都是恰到好处。你看天空这种颜色，这个山体是坚硬的，然后一层就是云层又是柔软的，然后城市又是坚硬的，下面又是柔软的，大片的柔软，然后就感觉这个，不管是从质感的对比、构图的位置、颜色、用光，几乎是没有办法可挑剔了，当然看得出来它这个有后期，它这个刚拍出来的这个。这些建筑肯定比这要暗啊，它这肯定是肉格式，然后后面又改了一下是吧？加亮了一点儿，应该是山顶吧？旧金山应该是附近有山啊，山顶在飞机上应该拍不了这么稳吧？这就是美国版的天空之城啊。不多，不厚重，我感觉就是韵味啊。前面这些云这多这一厚就感觉非常大气，衬托着城市呢，可能有点小，但是你不会感觉它小，你感觉这肯定是一个大的城市，因为潜在的咱们人都有一个比例啊，你每个人的脑子里边都有一种比例，你知道这个楼跟你自己的体块是怎么样一个比例，你会。不会感把它感觉好像是，云太大呀，然后城市小，你不会有这种想法的，对焦肯定在，我感觉在这个城市上面啊，在城市这边或者是这边这两个高楼上面，这张，这个。应该是罗马或者是哪儿的这个古代建筑啊，站在这个古代建筑上面拍的，这个云彩很漂亮了，天云很漂亮，然后这个前面是一个古代建筑的一个房顶啊，这两个装饰，然后后面是整个城市啊，几乎以也有古代建筑，也有现代建筑，因为西方的这个。古建保留的都很完好啊，这点也是非常羡慕，我非常羡慕这一点。作为一个中国人，对西方国家的一种羡慕。然后它的这个光线呢，应该是从右边过来的，这应该是夕阳吧？我猜是夕阳啊，看着像夕阳。然后这个光太漂亮了，它整个这个光线呢，它在这个远景有一个，在楼的建筑这边有一条线，一条线就显得特别大气，它跟那上面的云层，然后整个呼应，非常好，这实际上呢就是这个暖光啊，我刚才说的这种冷光啊，太阳的冷光，还有这种暖光，对，刚才那一张就是对称构图，因为它这个。题材呢比较大气，然后这个教堂啊这种建筑你可以对称，可以对称，但是远景不对称，所以说实际上这张照片里边对称的东西呢还是很少的，
这一张呢也很吸引我，因为他把这个摄影师，还有这个大地，还有这个远处的高山，整个感觉很有韵味，合到了一张画面里边。哦，感觉很，这个瞬间就是很安静，嗯，这让我感觉很安静，好像只能听到风声，还有快门的声音，甚至连快门的声音都听不到了，就是感觉非常安静，嗯，对，像这种情况下，你当然可以用剪影了，哎，嗯，等一会儿咱们再说，就是剪影了啊，嗯，对，这个山非常美，嗯，它这里边实际上包含了。我感觉是这么一个意思，嗯，这下边就是一个脚踏实地嘛，就是现实的这条线，后面呢就是理想的这个线了，嗯，就是高山是吧？不可攀登的这种感觉，然后还有一条是这个云彩的线啊，大家注意，就这个云彩也不可或缺。如果没有云彩这条斜线，就是很飘逸、很超凡脱俗的感觉，这个画面就没意思，就不如这个有云彩有意思。嗯，所以说咱们这个拍风景，就是拍这种外景的这种山川呐、云彩我感觉很重要。嗯，有些时候甚至于衡量一个时候能不能出片儿，这个云彩，因为云彩它就是一个景色，一个参与者，然后它同时呢又是一个漂浮的这个反光板或者是挡光板，嗯，它对光线有很多莫名其妙的、很玄秘、玄奥的这种影响，哎，它这个最下面一条是缓弯，然后上面是，哎，最后是一个直的一个云彩一个走向，它是这个云彩实际上最感性的。就是它衬托着这个雪山，整个感觉就很有意思。嗯，我也是偶然想这么分析的啊。然后咱们这三条线呢，中间再加一个竖线是吧？我也是妄自菲薄一下，天人合一线是吧？啊，在这一刻就是，快门一声响，然后把天地人啊，咔嚓啊，然后融合到了一起啊。这个王这个字儿啊，很有意思。那次我听这个国外的这个广播讲中国文化的，嗯，他说王这个字怎么解释？就是三横一竖，在古代，嗯，就是上面一横代表天，中间那一横代表地，应该是可能是这样啊。下面一横代表人，哎，中间一竖，就是沟通能够沟通天地人的人，才能称之为王。哎，就是这个意思。所以说，古代实际上为什么就是老百姓还有这个大家就是对皇帝那么崇拜？当然，这个皇帝不是一般人就能当的啊。他是能够沟通天地人的啊。这听起来有点玄，但是他这里边的这个东西啊，这里就不多说了哈。大家有兴趣可以去研究研究啊。这个中国古文字啊，很有意思。嗯。这张照片呢，就让我想起那个之前周大师讲的那个，就是梅里雪山，这就是梅里雪山啊。他说梅里雪山升这个太阳第一缕光线啊，照到梅里雪山的山顶的时候，我记得他那个参数他还说了一下，是四分之一的快门速度，然后光圈开到16或者是18啊，好像是这样，嗯，确实很美，嗯。这张照片我就不加字儿了，所以说我不忍心加字，是吧？太美了，太静了，嗯，这时候天上都可以没有一个云啊，就是感觉这种，冷暖形体这种对比哈，没什么可说的，确实太美了，嗯，对，确实日照金山，然后这个白雪像金子一样缠，嗯，太美了，嗯。天多了一点儿，他当然要，我猜他是想反映这种广阔、宽广，嗯，这种感觉，嗯，
对，这个应该可以称之为大片了。嗯，这确实是油画色调啊，油画色调。嗯，看一会儿啊，看一会儿。嗯，这个大家有的时候啊，我非常理解啊，我很多摄影爱好者，还有这个摄影师，就是不远千里万里是吧？到一个地方，然后起早贪黑，吃不好，睡不好，然后就是心情很不安，直到你能拍到那么几张自己很满意的照片的时候，才感觉世界是如此美好哈，然后很踏实，就是能吃得好，睡得着了，嗯，哎。这个剪影啊，我感觉他拍的，可以怎么来形容呢？可以用"神奇"这两个字来形容，我感觉，对，真的很神奇。你看这个太阳啊，这个位置啊，太绝了，这个抓的哈、啊，这应该是这个是泰国还是缅甸呢？这两个人在这个比试是吧？哎，在可能在练习这个泰拳。啊，这个动作组合，这个人抬起脚来，抬起腿来，是吧？如果这个人不抬腿，不行，对吧？哎，对，我估计他可能裁剪了一部分，或者是怎么样，有他的想法。嗯，我甚至感觉不拍拳了好啊，这个说不清楚了。嗯，这个人如果不抬腿呢，就不好啊。如果这个太阳没在这儿呢，也不好。就是说。你看，它有又有三条小弧线啊，竖梢下来，正好垂到这个人的头上，还有肩，然后又绕上来，哎，注意它这个建筑物的三个尖儿，哎，正好是吻合了这条弧线，像抛物线一样，这是第一条抛物线，第二条就是这个人踩的这条啊，他蹬起来的这条腿，这个脚跟儿，正好踩在这条线，然后跟落日的这个。弧线，还有这个人的腰腹部这条线，整个又弯上去，然后这两条弧线合为一条的动势上去了，嗯，然后再说说这棵树啊，这棵树它的这个弯正好是往左转的，哎，它如果朝右转，就会对这两个人形成一种挤压的一种势啊，哎，它往左一点就会。产生一种让的势，这样对这两个人实际上是很好的，这就很舒服了。嗯，就是这棵树的高度、粗度、弯度都恰到好处。当然下边这个倒影处呢也有一个小的弯啊，也有一个小的弯。这张照片呢也是感觉非常的安静，尽管两个人在折跟头打把式是吧？但是也感觉非常的安静。非常非常静，我第一眼看到这张照片就被他吸引住了啊！我感觉这个人拍摄这个张照片的人，今天的晚饭绝对得多吃点儿。说完太阳了，咱们再说说月亮啊，这个神奇的球体，大肠就要拉的了是吧？但是有个骑自行车的人在那儿就非常的神奇。首先让我想到那个电影《E.T.》，因为他那个海报也是，好像是这样做的，然后这个很有意境了，这也是感觉很安静，没有什么躁动的东西，很安静啊，什么声音都听不到，对，E.T. 那是两个人的手嘛，一个外星人，一个，可以拍得到，这种情况可以拍到，应该是，这个是一个摄影师，他叫造化师啊，这是他的笔名，他的这个。
拍的，它这个跟刚才那张不同，它是有不是完全的剪影啊，有点细节，有点细节，比起前面那个，我倒感觉这个更像是做的，但是也可能会拍到啊，它会长期的这种，多重曝光，也有可能，这种时候的镜头得300以上了吧？300以上，哎，因为它右边那个飞机太亮了，右边的飞机稍微亮了一点，这个审美就因人而异了，有人可能感觉细节多点好，有的可能感觉再暗一点好，它这有一个系列啊，我这儿就不多，发了，就这两张。然后，哎，这张片儿是有点这个，太空是与太空摄影的感觉了，对呀，有点这个。大家看这个环形山啊，它这个这张可能是 PS 的吧，可能也有它后期制作的成分，这个月亮很结实的，实际上是通过这张，对，我就想跟大家说，之前我埋下的那个伏笔就是。月亮它不是一个很正常的球体啊，它不是一个很正常的。多重曝光应该再加 PS 吧，或者说纯是 PS 的也有可能，它这个环形山大家注意看一下啊。好像深度都差不多的样子啊，这个非常引发人的思考，就是月亮好像是天生的地球的一个反光板，天黑的时候月亮会升起来，然后它对地球有种种微妙的影响，这就感觉很有意味了，很有意思啊，哎。可能是这个尼康的这种航天设备拍的吧，这个具体不好说，这张我主要想跟大家说的就是月亮的匪夷所思之处啊，天天见却很不正常的一个东西，就是说，咱们地球上面的环形山呢，都很，有的很深，深浅不一，但是月亮的环形山。好像都那样啊，就有一种感觉，就是你再怎么样也撞不透它啊。所以说，有很多科学家就是猜测，或者有的人已经研究出来，就是它的月亮的这一层表皮非常的厉害，最起码是小行星还有彗星都是撞不透的，所以说它是真的是非常强大的一个反光板，太强大了，超强。这张是一个影友拍的，这地方大家眼熟吧？三峡。这张呢，就是为什么我放到这儿来说，就是拍白天的三峡的太多了啊。对，这个角度就是那个老的5块钱的背面啊，现在新的那个10元是10元吧？背面。还是这个，啊，当然画的不如老的那个好。对，老的那张那个人民币，我感觉画的特别好。我有幸在没截流之前去过那个，对，去过这三峡。
然后我当时那个坐船从那儿出来，我那会儿还在上学，还在上初中，然后我回头一望，这个视角太熟悉了，然后这画的太像了也，甚至精确到一块石头，就跟那个特别像，他这个应该是也是慢门拍的，然后这个夜晚的三峡，哎，这个月亮的位置呢也很好，就是。我之所以放这张，就是因为这个拍晚上的三峡的片子太少了，所以说大家呢也是，可以拍一些别人不常拍的东西，不是别人不常拍的角度，还有别人不常拍的一个风景的一个变化啊。咱打个比方说，黄山的迎客松可能都被拍烂了，可能很少有人在那儿支个三脚架拍夜晚的迎客松啊。我就打个比方说啊，说完月光又是星光了，是吧？它这也是很标准的一个星轨啊，星轨的这个很密啊，很密。然后它这两棵树，一高一低，然后一个有叶子，一个没有，这样就感觉很好。尤其是它这棵比较高的树，然后在画面里边，起到一个很有节奏感的一个感觉啊。当然，这棵树大家可以想象一下，如果再高了就不好了，再低了呢也不好。我就感觉这个高度把握得非常好，这他可能用的那种叠加法来拍的，拍一个多小时吧，这张又是银河，这个人的这个拿的这个手电呢，这很有意思，它正好照到了这个银河的这个中间的部位啊。这就感觉人还有这个银河之间呢，有一种交流人和手电那对有一种交流。纸星笔这个名字好，而且它这个银河是这个角度是正好是立过来的这应该是7月份。是，大概是应该7月份左右，银河系它这个能够在夜晚完美的能够竖起来这应该是鱼眼把那个陆地能够弯曲到这个程度了很好。右边它是这条路，你看它变形都变成这样的。专门有人拍这个火山的熔岩这也算是一种自然光当然，这个大家看看就行了不要模仿这个比较危险，太危险了。这个人的名字，这个我读不出来那个是在微博上看到的，这个他拍的火山，我感觉这个熔岩的感觉特别真实网上还有一张照片我那个没找到，当时没下，就是说他那个在那拍，然后他的脚架下边已经着了，就是他脚架的下边那塑料已经被烧着了，然后他还在那拍呢，这真的不是一般人能够企及的一个题材，就是。这个就是人造的灯光，人造的灯光，这个左边的火柴拍的特别好就是正好是在火柴燃烧的最旺的那一瞬然后火苗从黄色一直到清冷的这种感觉拍的很好。右边的就是
一片蜡烛啊，想象到这个过生日的场景，很多朋友在过生日的时候都会晒一下自己的那个生日照，是吧？然后它后边这个烛台应该是比较有创意，它这个放在这儿，然后它再模拟一个大的蜡烛，后面都是冷光，后面都是冷的，就是前景的这些蜡烛的光，然后反映出后面来都很冷。这种黄色与这种蓝色的对比，实际上很漂亮啊。后面还有少许一些紫色啊，少许。这两张就是充分体现了这个老外的疯狂啊。老外拍照有的时候真的很疯狂，玩得特别开啊。左边这张还好，左边这张还好了，就是应该是点着。是蜡烛吧，应该是蜡烛。它右边应该补了一点光嘛，看着这个裙子下面有点亮啊，应该补了一点啊。实际上脸部稍微有点过曝了，但是还好。左边这张我感觉我比较能够接受，左边那张我比较能够，右边那张我不太能接受得了这种拍摄方式，这个还好它是在水边啊，还好它是在水边，左边这个光大概这个快门的话就看这个高感开了多少，跟这个周围补没补光也都有关系。这个10分到20，都有可能。左边这张很大胆，他把脸整个暗掉了，就感觉这个有点像西方那种守夜人呐、那种题材啊，整个裙子也是浸泡在这个水里边然后他把这个水面呢拍得又很蓝，这也是在这个夕阳刚刚下去的这种感觉。这个灯呢也是很复古的那种灯，然后这个下面水的淋漓的这种倒影的这种斑点，感觉很有韵味这张人他就可以站在中间了啊，这个他当然居中了一点，在构图上来讲啊，他居中了一点，但是这个一点也不影响他的，神秘神秘，对，这个不能算是鬼片，对，这个不算鬼片，我感觉就是一种神秘啊，他一种这个，他不露着这个脸呢，就是感觉光不够了啊，他不是刻意的去挡脸，或者是鬼片里边的等等那种没有脸的那种贞子那种感觉，他不是那个感觉，它实际上还是唯美占了多数的，它是光没有照到脸，而不是说，对吧？不是说没有脸，对，左上方哦，稍微有点树枝是吧？对，可能没有了就更好，那右边这张呢，我也很喜欢，它这个是那个孔明灯，然后这个色彩啊很好，然后抓的也很好，正好是这个孔明灯。刚要飞起来的那一瞬啊，刚要比人稍微高了一点儿，后面的蓝色的这个天空啊，跟这个紫色的夕阳的这种渐变，我就很喜欢这种颜色啊。下一张也是反映这个。也是点这个孔明灯的一个题材，他这个视角就很特别了啊，他应该是钻到这个是吧人群中间下边，从下往上拍像那种很多孔明灯飞起来的那种镜头，如果横着拍，就没有亮点，他这样拍反而感觉更有亮点，乍一看你可能不知道，哎，怎么拍的？几只手，
啊，几只胳膊、几只手都同时握着，哎，代表一种祝福，一种也是将要放飞的那一刹那啊，也就感觉很好，哎，很好。对，有可能是躺着拍的了，对，他有可能是躺下拍的。然后大家数一二三，对吧？哎。好，摄影师找了是吧？别烧了相机就行了，别烧了镜头。那个，咱们先休息一下啊，没吃饭的或者说那个渴了的朋友，我赶紧抓点东西，人家这个灯放的多呀，灯放的多呗，这种场面我见过类似，但是没这么多灯，这样的话会很壮观啊，会很漂亮啊。稍事休息啊。这个曲子是那个丽江的那个那边的客栈，比较有名的一个叫小倩的那个歌手啊，他出的一个专辑，还没完呢啊，还有下半场呢啊，这是中间休息啊，等会儿我再说一下，就是大家可以准备，咱们可以请几个朋友可以分享一下自己的光影的记忆啊。光影的记忆，就是刚才我说了一下我小时候的那个关于地震的一个光影记忆，就是看见灯在晃啊，很多大人把我推了出去，那是我在那个手推车里边的记忆啊。大家也可以分享一下自己这种记忆之中印象深刻的或者感觉有特别意义的这种故事啊。等会儿那个。讲完课以后，我用麦序模式，然后那个大家可以抢一下麦，然后可以，可以说一下啊。不是76年啊，不是76年，我赶上了76年的那个，弄不好我在不在这儿就不好说了啊，对呀，大家以后就是拍照啊，还有那个什么都可以听音乐啊，这样的话也是一种心情，心情就会不一样，然后拍出来照片可能也不一样了。
没赶上没关系，下半场同样精彩啊。这现在正在放的这首是贝多芬的悲怆系列的第二乐章。说起这个来，我又有个故事了。之前我跟大家一样，可能更熟悉就是贝多芬的那个悲怆，就是很快的那种啊，那部分，那实际上是第三乐章啊。这之前我也不知道，直到有一天我那个。那会儿那个在上海那边，我到同济那边去溜达哈，我听那个那里边有人在弹，然后就是这首曲子啊，很美，然后这个光线很暗啊，没什么光线啊，就这个音乐感觉特别安静啊。然后等他弹完了，我就问我说这是什么曲子啊？他说是这个贝多芬的悲怆。哎，我说悲怆不是那样的吗？不是这样的。他说这是第二乐章我就这个回头搜了一下啊，然后每当午睡的时候，有段时间，午睡的时候我就听贝多芬的第二乐章，真是能睡着啊。然后而且我感觉贝多芬那个悲怆吧，一点也不悲，我感觉听那个特别有那种特别有劲儿。特别有那种激进的那种感觉啊，有那种励志感啊，没有悲观啊。我感觉贝多芬的曲子，都是很励志的啊，好像从始至终他也没有什么一点绝望啊。前面那个丽江的那个，我找找啊，那个名字叫《敲开天国之门》啊，那是英文歌啊，《敲开天国之门》，Knocking on the Heaven's Door。那首歌也很经典了，像很多乐队、很多歌手也都翻唱过。对，很多人都唱过那首，那个钢丝肉丝的里边那个92年的现场版呢，他那个就是 Slash 的那段前奏啊，就是钢丝肉丝的那个，哎呀，那段太经典了，就是敲开天国之门，他自己加了一段前奏，哎呦，特别好听。下半场继续了啊，这一张就是城市夜晚之美了啊，很大气，这应该是那个纽约那帝国大厦吧，这个夕阳的颜色抓得恰到好处啊，下边是万家灯火，而且这点云彩，千万不要小看了这点云彩啊，这几朵云彩如果没有，就会非常的就感觉单调了一点。
不早了，这时候如果房间里不开灯，那个绝对是黑漆漆的一片了啊，哎。这几个游丝一样的云彩，我感觉真是，也是神来之笔啊，非常舒服，放在这儿。下一张是伦敦的夜晚啊，雾都，不愧是雾都，你看他这个拍伦敦就是故意找雾拍是吧？估计那个，这应该是有年头了啊，现在的伦敦不至于这样了吧？早年伦敦污染比较大哈，现在伦敦早就，他可能故意是等到这个下完小雨，或者是什么时候啊，他还想这个人家可能也怀旧是吧？想怀念一下当年的雾都的这个韵味啊，就像咱们这儿这个怀念老北京的四合院啊，或者怀念老北京的这个街上叫卖的油条啊，是吧？澡堂啊，这意思。广角，然后斜了一点，但是感觉还好，我感觉还好。左边这灯也有点斜，右边也有点斜，它左右都斜，就有点这个找回来这种平衡感。下边呢就是讲一下这个利用光的这种各种特点呢，是来拍摄啊。实际上，咱们大家每拍一张照片，基本上都在利用光的特点在拍照。光有什么特点呢？光有这个，它有一定的穿透性。就是它对比较薄的东西，或者说稍微半透明啊、透明的东西，有一定折射、反射。对吧？它还有点散射啊，散射的这种效果，像云呐、雾啊，或者是等等这种剪影啊，有的时候会有散射的一种效果。然后它还可以制造剪影，可以制造剪影，还有就是反射，镜面反射啊，吓人吗？我感觉这个还有点这意思，他是通过这双眼睛去观察啊，去发现美好的这个意思。这个叶子啊，很清新，它是用的这个光那种穿透性啊，把这个叶子的纹理拍得很清晰，然后呢，也很有穿透感啊。感觉这个叶子晶莹剔透，很有生命的那种绿色啊，就是代表生命啊。它这个这块儿，我这个小八卦一下啊，它这个这一块块的叶子的这个斑，特别像那个航拍那种那个田地啊。这就是一种微观和宏观的一种互换，一种穿越是吧？我突然间感到了，这些叶脉就像河流是吧？输送养分啊，然后这个。绿叶的液体，你就像是这个从高处看的那种稻田或者是麦田那种，摇滚歌曲是吧？我在找那种摇滚里边不太摇的、不太滚的是吧？慢摇。那这两个叶子，这个穿透就很有意思。它两个叶子叠在一起的部位呢，就光就透不过来了，呈现暗绿色。然后这两其他地方都是这种，很透明的、很透亮的那种绿，很有生机。然后它的郊外，注意啊，它的郊外也特别的有意思。那这片黑呀，这片深绿色，这一片非常重要，我感觉。是它衬托了叶子的亮。如果后边的这些，郊外都是这些不深不浅的绿，就会感觉也能衬托。当然，衬托的不像现在这么感觉这么自然这么好。后面可能是两片大叶子。这个拍摄时间如果是按照这个常规来说，可能还早了点。我猜它是在这个上午。9点半或者是下午4点左右拍的吧，这在春秋两季的这个时间来说，如果在夏天的话，它可能是在5点，
啊，就这会儿还没有到夕阳的时候啊。当然，我们拍照还是那句话，你不能到处都是夕阳，是吧？看谁的片子都是夕阳，非夕阳非朝阳不拍片，这个就有点太绝对了，是吧？右边这个也是，它这个根部已经红了。哎，你别小看这个红色啊，它的这个对比很有意思。它这个红搭绿是吧？少量的红大片的绿，饱和度又不一样，深红配这种浅黄绿，这感觉很好。这个都是逆光啊，逆光它才能够体现这个光的这个穿透，还有半透明的这种叶子的这种效果啊。然后这样我想起那个小时候抓的那个蚂蚱啊，它那个腿儿是红的，身体是绿的，是吧？自然界的搭配颜色，是非常的这个奇妙的。这张是新闻图片，来自于腾讯的那个新闻啊。然后这个是前一段911那个纪念，然后这里边当时很多朋友给我发信息说你是不是穿越了啊？我那张照片没拿过来，就是有一个骑手特别像我，特别像我上大学年轻那会儿啊，挺瘦，然后也戴个眼镜儿。我哥都给我发信息说："哎呦，他说你去美国了？"我说："没有啊。很有意思。啊，对，我那个微信里边发过啊，世界上面的另外一个我。之前我真不相信这句话，现在我真有点信了啊。除了性命像以外，也就罢了，这个样子也那么像啊，也真以假乱真了。这个就是有点这种云彩遮挡的这种散射了啊，因为云彩这东西是非常神奇的啊。我感觉有的时候不得不相信这个世界，有的时候真像是由这个上帝来创造的啊。它这个云彩啊，厚薄不一定，大小不一定，形状不一定，颜色不一定，它就给我们的拍摄造成了很多的这种韵律，还有这种一切皆有可能，是吧？一切皆有可能。对，这个应该是 HDR 了啊，HDR 了一点啊。然后它这个拍摄的时间也是把握的恰到好处啊。那最后我会公布啊，微信号。然后它这些气球啊，你看西方人的这个。这个地方是哪儿啊？我看有的这个出国的朋友发过，就是他们那个气球就像过节一样，就像放孔明灯一样，是吧？土耳其啊，它这应该是个节日或者有什么说法，有什么寓意，就像咱这过年放鞭炮，那个放那个孔明灯，那个道理差不多，可能也是一种习俗吧。然后它这个点选的呢也是特别的好，它把这个地貌也放进来了，然后。稍微有点干燥，感觉这地方啊，然后这个有一半是山，这边有是平原啊，低矮的丘陵，然后这就感觉非常多彩。如果这个地面是完全的一种平的，也就没意思了啊，没意思了。它是这种地貌、本土风情，再加上这种漂亮的这种光线啊。真的有的时候，这种夕阳啊，它那个云彩遮住阳光之后，它会拉一个很漂亮的一个发射线啊，它会拉很长啊，真就像一条一条的彩色的手电筒一样，特别漂亮。然后这个气球好像也是散开在飞行，近大远小，然后就特别带感。下边这两张，当然，刚才有朋友说不要地行不行，也可能行。你要是拉长焦，拉某个气球或者某几个气球那样，也没准儿也行，不错。左边这张是这个，可能有的朋友感觉饱和度高了点儿，有的时候山清水秀嘛，这应该是在桂林那边吧，喀斯特的夕阳，然后那个阳光啊，正好搭在这个。山背上，然后射下来，哎呀，这个光线拍的啊，这摄影师没白爬山啊，绝对没白爬，在喀斯特地貌爬山也是非常难的，
对，这个北方的山跟南方的山真的不是一个概念啊。我最早一次爬南方的山那会儿还是上学，然后这个当时年轻啊，比较意气用事，然后就是没做什么准备，穿着短袖就上去了啊。然后这个感觉真的，这个鲁班呢，真肯定是南方人啊。这个南方的山上的草啊，刮你一下就是一个口子。刮一下就有一个口子，然后这个安徽那边的山啊，然后回来那个店里边人听说我们去爬山了，都吓一跳，说那边山我们都不敢爬，你们去敢爬，那里边有五步蛇，真的很凶险。有的朋友都给出这种精确的地名哈。它这个上边的这个云彩啊，这个蓝色我感觉P 的有点过了啊，有点过了，确实有点过了。我们那会儿就是宏村附近那个没什么名儿，就是普通的山啊。那会儿那个第一次到南方嘛，比较兴奋，然后就去了。那会儿还没蚊子呢，就是就被各种等给各种草、各种藤蔓。这个一顿乱砍呢，右边这张我最喜欢。右边这张我更喜欢，因为他感觉这群飞行的鸟类就是，哎呀，这群飞行的鸟类这个弧线太美了。它不是完全一个直线，如果它是飞成一个完全的直线，就没意思了，对吧？哎，它是一个弧线，而且还是确实是有一个弯曲的小小的人字形啊。这个曲线这个弯拐得非常漂亮，非常的有韵味，上面再加上这个光啊。下面是蓝色的海面，也就太漂亮了。这个云层也是比较厚，啊，半遮挡的状态，就是一般都是云层稍微厚一点。唐山也是有山，在北边也有，就是稍微矮一点，这张是谢曹老师的作品啊。这个下边这田地的这个颜色很漂亮，后边的这个远山，然后衬托出来这道，我感觉这种光更像是耶稣光，它不是这种四散发射的，它是一种有指向性比较强的啊，就像上帝降临的那种感觉啊，一道神光下来。它这个下边那个田地呢，跟绿色搭配的是一种暗紫色，它就没有红配绿的嫌疑了，然后就感觉很有特点，很有地方性、地貌性那种特点。而且这个云彩也很好，这种云彩它是造就光的一个非常好的一个帮手。最怕有的时候就是蓝天、绿草地，然后什么也没有啊。那种天气拍广告行，拍那个什么乳液、蒙牛乳液广告行，拍摄影片子就差点。这也就是到我要想说的那个剪影那块了。这张照片实际上利用了三种光的特点来拍的，所以说你会感觉它，我感觉反正很好，因为不用在前景上啊，这个船就剪影，我感觉好，散射，然后剪影、反射都有了。你看它真是那个天上露了一个窟窿啊，这种时候真的是可遇不可求啊，是吧？这种情况好像特别典型的，我也没遇到过，只有那么一两次，就是有点像，但是它不像是这种
这么典型，周围你看都是封闭的云彩，就那儿露一个大洞，真是天没划开一个口子。因为这种船的造型本身比较漂亮，你看船上面还有两个人的影子，后边还有一个人，你看仔细看还有人在坐着，对吧？这个就是不用再去给它以细节，人们都能看懂，而且形体美的情况下就可以有剪影。而且它这个船的韵律很好，就是有近有远，有大有小，远处还有最小的两个，充分显示出这个水域的宽广啊。如果没有后面这些小船，你就感觉这个水面，不知道它是一条河还是一条江，还是这样，你就感觉它像是大海。颜色我感觉稍微过了一点吧。船的数量是不是后期加的？这个就，这样看看小图看不出来了。但是确实是很有这个玩味之处。这两张也是光的散射，这第一个是在这个丛林里边哈，这一个人站在那儿，这张我倒是感觉稍微略恐怖一点，是吧？右边这张是，有些朋友说寂静岭，右边这张很好啊，这两个人的表情很投入，然后这个光打的，这光打的特别有意思，应该是个手电筒，加的，而且你注意啊。这个手，这个女性的这个手的这个姿势啊，侧面的反映出来她很投入，就完全投入那种感觉。这个光也使人就是感觉能够，感觉这个形体表现得很好，有一个小小的剪影，逆光的一个亮边儿，然后这个女士的脸主要是白的，被光打的，然后男士的脸呢，有剪影，有些许细节，这就够了，确实是有这个用光线作画的感觉，这张就是很有故事感啊，很有故事感。我看到这张照片的时候，先是被他这种故事感打动，然后就是，哦，这光打得真漂亮，这光线感很强啊，可能是他感觉调成黑白的更能表现他的主题，他就调成黑白的了，确实是，这张照片可能用不着颜色，就是纯用黑白就能表现得更好啊。这个不应该是灯光了吧？应该是太阳吧？应该是太阳了啊。然后这个应该是，我猜应该是国外某一个公园啊。应该这个，因为国外的公园都有的很大啊，像美国的很多公园很大，而且环境做得很好。这一堆年轻人在这儿，公园里边边走边聊，然后。很快乐、很开心的感觉，然后光透过来是吧？可能透露出了很多对这种青春时代的这种美好的一种怀念是吧？一种记录，侧逆光，对，侧逆光，有的时候侧逆光的这种光感呢，拍得特别好，过曝了没关系啊，这张过曝了多梦幻呢，是吧？对。很梦幻的，你像那个很多国外的片子、影片啊，影片，它有时候反映一种很神秘的一种光，或者是很，怎么说呢？很多美剧里边都有这种情况，它就是过曝一点，没关系，而且这个女生的姿势是最有亮点的啊，这有一个男生可能在拍照，然后后边有朋友，可能是同学、同事啊，都有可能，这感觉很有故事，
这个光呢又加了一些有点神秘，很美好，很亮啊。很多影视作品呢，它也播报，就是有现场感，有一种这个身临其境的感觉，因为咱们眼睛也是会过曝的嘛，这张照片是去年的某一个摄影大赛吧，咱们中国的，摄影大赛的一个获奖的一个银奖还是金奖的一个照片，它的这个剪影，它这里边纯剪影，除了月亮以外，除了天空是吧，都是剪影，这张当然就可以用剪影，为什么呢？因为骆驼比较瘦，骆驼的剪影大家都知道是骆驼，而且这个骆驼的脖子长，然后有韵味，这是个斜坡，让人感觉这就是在沙漠里边有一个月亮啊，钩形啊，月似钩嘛，大漠沙如雪，燕山月似钩。这个古诗的意境就出来了。这儿我小总结了一下，就是剪影处理的有几个点。如果是就是拍人物、动物的话，就是形体最好是比较优美的，就是说白了就是体型好一点的。如果是建筑啊，或者是树木啊，等等等等，但是你体块就别太大，就是最好是有知名性质的，比方说一看就知道这建筑是一个，大概是一个什么建筑啊，外表很美观，一看就是一个教堂，或者一看就是一个高楼大厦，或者是某一个塔，你像埃菲尔铁塔，它很多这种片子拍埃菲尔铁塔都是剪影，有的时候，因为他都知道那是埃菲尔铁塔，所以说就交代清楚了，背景呢，当然最好有一定的颜色的渐变，因为在这个风景里边拍摄剪影，一般都是天空作为背景嘛，这个过去了一张，这张呢也算不上是大片儿，然后很简单的一个背景，人物也很简单，但是我却感觉它这个很吸引我，这张片子，它是有那种特殊的一种信仰在里边，而且它这个剪影呢，完全交代清楚了这个人的姿势，甚至是表情，就是很多外国的这个比较优秀的摄影作品呢，就是反映剪影的，大家注意，它这个剪影的细节处理得非常微妙，它不是没有，也不是全有，它是有一点儿，让你感觉到哦，点到为止，有韵味就可以了。这个也不破坏画面这种现场感，也保留了一些细节。然后这张照片，如果你仔细看，能够感觉到这个人的神态很虔诚，那向着某一个方向，正在虔诚的，是吧？正在礼拜，然后太阳刚下去，这个就不需要太阳，因为它需要很安静，所以说他选在太阳下去一点再拍，这样还有一定的夕阳，的光线出来，从山顶上那个位置啊，但是它已经比较弱了，它看似随意，实际上这个摄影师也是经过深思熟虑的，他表达清楚了他想表达的，而且这个人呢，可能有些人感觉比较靠边，我也感觉他比较靠边，或许他再集中点也好，但是我猜他是怎么想的呢？因为他在礼拜，他在他心里边，他的面前有一个神啊，最起码有一个神，所以说他把前面多留出来点位置，在这个朝拜者的心中看来，他的前面是有东西的，而且是很神圣的东西。这平衡在他心里看来是平衡的，他认为他的前面，他的朝向的方向是有一个至高无上的人存在在那儿。
所以说他感觉是平衡的。嗯，对，这个你不能按常理啊去分析了，哎，你就得考虑到他的信仰啊，嗯。哎，你看这两个都是基本上是剪影了，右边的那个车还有路面有点细节，嗯。左边这个人站在马上，哎，注意他是站在马上，哎，如果骑着马呢，剪影效果就会差一点。他是站在马上，这完全就不一样了。他也没有太阳，太阳没出来，这个反而会感觉更有意境。你会听到这个马打鸣的声音，是吧？然后又听到可能是这个没啥别的声音了，没有了。这个人就像一个骑士是吧？一个牛仔站在马背上啊。如果他坐着的话呢，人的肚子啊、腿，那跟马肚子就混合在一起，可能不如这样剪影效果好。嗯，很自然，很美。嗯，他就最大限度的把形体表现出来，去表现这个剪影的效果。嗯，右边这张就更有意思了。啊，这种牛的片子就得先有牛的创意啊！我承认我在看到这两张照片之前，我没有这种意识，就是去拍一个人站在马背上，或者是站在天桥上啊。马背上还好，这个摔下来也没什么，下面是草嘛。你看右边这个人如果摔下来的话，会后果很严重，是吧？嗯，所以说，想法很重要啊，当然再加上比较好的技术，哎，你看这个桥啊的形状很优美，然后这个两边有恰到好处的电线，啊，恰到好处的电线对透视产生了这种延伸感，是吧？哎，有很大的促进作用。然后就是灯，近大远小，地面，这个路面。太阳也下去了，整个背景就是一个火烧云哈，太阳没有，就是云彩，这样又会感觉不一样。它跟那种太阳很强的蹦出来的那种夕阳那种啊，传统意义上的大片儿那种感觉又不一样。哎，它可能不是特别抢人的眼球，但是它那种抓人的这种心灵啊，它会把你的触角给抓过去。嗯。地面微微的泛紫啊，跟整个画面天空里边的黄色产生了一定的对比色的效果。哎，这大哥胆儿大呀！啊，看到这个，站到那上面去。哎，这个剪影拍的也很大胆。我感觉这像是一个学生放学回家的感觉，嗯，然后这个两边都是庞大的建筑物，然后这个强烈的透视感，嗯，这已经隐隐的有一个天点透视在里边，它除了左右的这种，除了消失点以外，啊，除了这个，它有一个天点透视，你注意所有的建筑物都是倾斜一点啊。广角嘛，它有一定的拉伸，然后，对，有一定的天点透视，这样空间感就做得很足，然后一个人呢，有很有动感，嗯，再加上光的这种，将被建筑物挡到一点啊，那一般可能大家有经验的朋友都知道，就是你拍这种城市，或者说是在这个外景，在山区。或者是树丛里边拍，你都希望有一个东西稍微挡一下啊，把那个光线呢挡住，1/3或者挡住2/3都有可能，让光的一部分散射出来一点，嗯，这样一个更自然、更有韵味，然后也不至于说光线过于强烈。哎，这个。右边有点亮是吧？这条路很亮，然后略显刺眼。左边这一大片黑暗，除了这条路以外啊，黑了很多，就是对比很强烈。嗯，其实我感觉恰恰这种强烈呢，它体现出这个光的这种刺眼感。嗯，
一个很幼小的一个身影啊，抱着一个足球，他抱着一个足球，很小心的在过马路。这里边包含了很多的话要说。对，哎，对对对，他这个脸没有完全黑，为什么呢？足球给他补了光啊，足球给他补了光。哎，就是足球，它那个上面是黑一块白一块嘛，肯定是这束强光照到了白的那一块，然后这个足球的那个白那一块跟他的脸有那么一段距离。哎，对，足球给他还补了光。哎，这个细节啊，很有那个童性那种天真的感觉。哎，对，影子不全有的时候也更好。看完那个就没全，这个也没全啊！大家所以说跟那些老外的摄影师啊，他们这个真是敢取敢舍啊。有的时候，反而这些片子呢，就是给我们的这个印象更深刻一点。这就是镜面反射了。这个它那个山间有雾，这个就感觉更好。应该是秋天了啊，远处是雪山，然后近处一个非常平的一个湖面啊，没有一点的波纹，没有一点的波纹。注意它不是绝对的对称，就是不是上边一半下边一半，它是上面占1/3吧，1/3，哎，多了点，哎，它不是。1/3啊，哎，这个是一把伞，哎，彩虹伞，这种伞确实很漂亮，哎，它这伞往这一戳呢，它这个本身就是倒影啊，跟它的伞的实体，面积就不一样大。还在下雨，还在下雨，然后周围有一些这个圆形的小波纹。这个天气应该也是有点火烧云吧，但是他没有拍天空的云，那他就选择了拍了一个伞。这张照片呢，我做了这样一个对比，就是我把左上角的这片看上去好像有点，路边或者是水边的那种污泥啊，这种东西我给抹去了。我感觉就这个角吧，也有它的作用，而且作用还不小。是它衬托了这种光啊。你看它有这么一个，它起到了一个暗角的一个作用。它是斜对角构图，我感觉它有点斜对角构图的意思啊。看一下，我画一下，因为右下角暗角比较重。左下角有点暗角，它用来微小的文字去签名。哎，大家注意，有的人可能喜欢在照片上签名，但是一般情况下不要写的太大，尽量小一点，显得低调，然后还很华丽啊，还很小资。然后它这个暗角呢，形成一个斜对角，然后伞也在这儿，然后这处天光过来。就感觉有映衬，亮需要用暗去衬托，是吧？哎，彩色呢也需要用黑白或者说是，大面积的单色来去衬托。这张照片就是它从一个侧面诠释了这一点。你看右边这张没有这些脏的东西，没有这些乱的东西，好像更干净了一点哈。但是有的时候水太清了，真的这鱼就养不成了，是吧？哎。对，左上角那边跟右下角平衡了，哎，就是所有的暗角如果都没有，那这个伞就显得更孤单了，没有依托感，而且这个它这个上面这个水滩，它表明了是这种地点，哎，地点信息它给表达出来了啊，就是照片有的时候不用去说明，就是一眼人就看到这个是什么意思，在哪儿拍的，表达的什么，这点也很重要，它就像
像诗一样，对吧？就像那个中国那大诗人王维，他写完诗以后，就是给那个普通的人就看啊，就读，哎，都能读懂，就说明他的这些东西艺术作品，他深入浅出，几乎所有人都明白他要表达什么，还不得不佩服他表达的手法啊，还有艺术语言。这是这两张的构图的参考啊，不是对称的二分之一。你看，左边这个稍微高了点，右边这个对称线上下的啊，低了点。如果绝对对称的取景呢，可能就是给人感觉还是有点不安啊，有点一分为二。这张抓的也是很好了，这个，那地平线也是没有一分为二，它是稍微靠下了一点，中间也是一个小岛啊。之前我那个点评照片的时候，我一个朋友也是拍的这种小岛，你看看人家是，当然他这个环境好啊，国外这种风景啊，确实，我感觉大家如果生活在国外，可能拍的照片绝对这质量还得提高一个档次，因为客观条件那个人家那边风景保存的比较好，原生态一点对，这个雾气也是不可或缺的，在这里边它这个起到一个很好的作用，而且不是晴天，天上也是有云彩，然后这个感觉就是有点神秘，很安静，哎。不是传统意义上的这种大风光片儿啊。再下一张，这张呢也是接近二分之一的这个本体和倒影，但是还不是啊，还不是。中间的这一点黄色的这个。地面就是这种点睛之笔啊，还有这些小的这些马吧，应该是吃草的这些马啊，特别宁静啊，特别漂亮。后面的高山啊，蓝紫色的，这我猜这应该是云南那边吧，是云南那边，或者四川吧，这个天空的云彩也是啊，天空的云彩。稍微碎了一点，就是这些云彩丝儿稍微碎了一点。当然，它这个，也足以了，也足以了，已经很好了还有啊，就是有些时候在画面里边的陪衬可能不是主角，但是它也起到很重要的作用。这些水草的这个暗啊，也显得很自然。因为有些时候有些照片让大家感觉很不自然，就是感觉像 P 的，这个当然有些 PS 高手啊，让我们感觉确实是有的时候很难分辨，就是这一张照片到底是合成了多少啊，还是它真正是不是真实的实景啊？但是，有的照片你像这张就是很少会有人说它是什么后期制作的，它就是比较真实，因为这些水草倒影。就感觉很真实，这个黄色呢，我感觉它又打破了宁静，它是打破了颜色的宁静，但是它维护了这个整个效果的宁静啊。很好，在这种地方，就是不忍离去的那种感觉啊，对啊，去散步，然后这个听着小曲儿，挎着个小相机哈，何等的惬意啊，是吧？好了，我说不到10点能够结束哈，看来今天又超了一点啊。这边是这个我的微博还有微信号都有啊，更多的课程的信息呢，大家可以关注那个细草吧，还有我看见公共那个平台啊。下周是我们请那个细草老师啊，分享一下他的这个除了照片以外。希望这个分享他一下这个，就是他，
出行的一些旅行的一种心路历程，还有他的所见所闻，还有所感所想啊。谢涛老师实际上是很有故事的一个人呢、啊，他那个去了那么多地方啊，拍了那么多好的照片啊，这个不着急离去的朋友可以那个分享一下这个你自己的故事啊。之前我说过，就是你有什么记忆，关于光影的记忆是吧？我小的时候的记忆啊，还是我这个多年以前，或者我去哪儿啊，我记得一个什么情况，一个什么场景，哎，都可以说一下，可以聊一下，分享一下自己的故事啊，对。因为有的时候带着故事出去旅行，然后有很多朋友都写日志、发微博、发微信，有些时候就带出来了啊。比如说今天我心情好啊，今天我心情不好，出了什么事儿，或者是遭遇什么奇怪的事儿、搞笑的事儿，都有可能啊。所以说这个有的时候照片呢也是起到一种记录啊，一种情感上面的一种宣泄啊。所以说，大家可以分享一下啊，好，大家现在可以抢麦说一下。抢到麦的朋友可以聊一下啊。好，已经有一个人抢到了，可以说一下啊。把你的麦调大一点。哎，刚才有一个朋友抢到麦了啊，可以说一下，没事，再联网，再试试，大家不用拘束啊，可以聊一下，没关系，还有这个想说的朋友，这个麦坏了。有故事的朋友可以聊一下啊，这个感觉很好，跟人分享你的故事，就像是在这个，车上面、火车上面啊，旅行的巴士上面是吧？跟大家聊天那感觉是一样的，大家不用拘束嘛。可以说一下啊，有朋友抢到麦了。
五。哎，你说吧，哎，这位朋友，你抢到麦了，可以说了。你好，三丹老师，就是有一些那个测光跟那个对焦的问题，能不能在这里问你？哎，能听到吗？喂。喂，喂，你好，能听到吗？喂，喂，你好，老师。就是有个测光跟对焦的问题，我想问一下，我的是佳能相机。就是佳能相机好像听老师说，就是没有那个点测联动。我就想问一下，就是我这个佳能相机在办案快门的时候，它那个对焦跟测光是不是同时进行？如果我想重新构图，这个又怎么来操作？听老师回答。这是一个问题嘛？今天这个先不谈问题啊，先不谈这些问题。希望大家是分享一下自己的故事啊。谢谢。其他朋友可以再说一下。喂，你好。啊，清楚，谢谢这位老师。请问在这里可以点评相片吗？就是我们这些学员可不可以上传相片，让老师给我点评？不行。有些朋友还是比较，打字说的啊，行，打字的那个跟大家分享也可以。大家没事儿可以有麦的可以说一下啊，说一下自己的一些体会、一些记忆啊。
些朋友说那个佛光啊，佛光我还没碰到过，佛光这个听说是很漂亮的啊。老房子有的时候很有感觉，这个老房子这个有味道，然后能够闻到一些木家具的感觉啊。喂，你好，老师。我觉得对于这个光的感觉，我觉得有好多好多东西，漂亮的光影都是可遇不可求的。一个是自己善于发现，第二个是我觉得有一点技巧。我觉得细草老师的他的作品，整个就他的作品整个就偏蓝，是不是他自己的这是一种风格，还是他自己一种独特的那个，还是本来就是那样的光影？应该请老师给我解答一下。有的朋友提到这个田间小路是吧？对，这个我也有类似的记忆啊。可能有的时候这个上了几年学，回家一看，就是什么都变了。夜晚星空。对了，这大多数城市现在，现在晚上都没有星空能够看得到了，除非这种去那种比较远的啊，比较远的山区啊，或者农村里边或许有，是蜃楼啊，还是蜃楼，这个也很难得呀。